晓不晓得我是谁啊？我知道您是韩红韩老师，但是我唱女声不比你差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说我唱歌比你唱得好，我唱女声比女云唱的女声还要像女声。我默默地给在场的观众和屏幕前的您许了一个愿，愿点小红心的那个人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愿点关注的那个人财源广进，家庭和睦。来，我喜欢，来，加油。有些人终会被缘相遇，有些人终须会被别离，谁是谁生命中的过客，错过了永远不再回来。如果你不能陪我到最后，请不要走进我的生命。从此我孤独一人去漂泊。